来的小猫。你才小。他可真像。你干嘛？莫害老子，莫抱老子。乖乖待着，给你找点羊奶喝。啊，马黑，不能咬，这是。操操操操操！汉子，你个变态，往哪儿看呢？怎么还害羞啊？喝不喝？哼！这是天命吗？要把我失去的换回来。小花，叫你小花，好不好？是公关认下的呀？是他们不要嘞，扔在路边上，被我给带回来了。小东西哟，好可怜喽。哎，乱世呀，他能不能活下去，谁知道？前几天啊，那个炮啊落在隔壁村了，我们还不晓得。能活到啥子时候了？哎呦呦呦，真烟呐，真烟呐！就叫你小花呗。小花，好个鬼啊！几十年过去了，老子为什么又要叫这个蠢名字？还有，你他妈算是哪块小鱼干，居然有胆给老子起名字？哎！说你呢，把头给老子抬起来，不许吸老子的肚皮。毛伯哥太犯规了。走吧，我们去睡觉。我也要吸你。